这个是 Diditree 的多功能微波炉。首先介绍控制面板、开关按钮、选择按钮、火力调校按钮、记忆功能按钮，还有安全锁。首先设定时间，先按 W 按钮，看到数字在闪烁就可以放手，然后调校正确的时间，再按这个按钮确认。配件包括有一个玻璃托盘，还有一个金属托架。现在开始介绍操作，首先把食物放进去，但必须使用微波炉专用的器皿。然后按一下开关掣，画面就会出现第一个烹调模式，总共有6个烹调模式。选择你所需要的模式以后，按一下这个按钮确认，就会显示出煮食的时间。调校好以后，按一下 W 去调校火力，最高是1000瓦特，最低是100瓦特。最后按住这个按钮就可以开始烹调。如果中途想停机，只要按住这个按钮2到3秒，就会立刻暂停。有关详细资料，请参阅产品使用手册或者致电客服查询。